夏天跑长途啊，如果你不幸睡着了，那么后果不堪设想，你这辈子就可能这么过去了。今天分享绝不犯困的7个小技巧，适用于所有需要长途开车的人，比喝红牛、喝咖啡、掐大腿、扇耳光等等的方法都要好使，一定要收藏备用。第一招，内外循环交替使用。其实大部分人开车容易犯困呢，是因为大脑轻微缺氧，尤其是车上不止一个人，那更容易出现二氧化碳浓度过高的情况。乘客缺氧了可以睡觉，你怎么办呢？所以不要长时间开内循环，每30分钟切换几分钟的外循环，换新鲜空气进来，降低缺氧导致的疲劳感。第二招，把你的空调开得稍微低一点的温度，越温暖越容易犯困。这最早是一个跑长途的货车司机告诉我的，亲测有效。第三招，保持腰背挺直很重要。座椅呢过于靠前，身体不够舒展，当然容易疲劳；太靠后的话呢，脚对油门和刹车的控制也极不灵便。因此，请把你的座椅调到110度，能保证不过分舒适的同时又能够让腰部的压力不会太大。第四招，无论是国省道还是高速上，偶尔打开窗户狂吹几秒，就能把车内浑浊的空气置换一遍。这个换气的效率比外循环更高，也更彻底。怎么着也能让你精神振奋，瞬间清醒。第五招，吃饭只吃7分饱，也不要吃得太油腻。人在大量进食以后为了促进消化，血液会向胃部聚集，加大胃部的血液循环，这时脑部的血液供应就会减少，从而产生昏昏欲睡的感觉。反过来呢，饥饿感能让血糖下降，进而导致神经兴奋，让你异常的清醒。就像睡觉前你一旦想到了烧烤，那完了，这觉你也别睡了。第六招，准备一些零食，让面部动起来，比如说无糖的口香糖，可以增加唾液分泌，刺激大脑皮层。为什么不能含糖呢？因为糖分摄入以后，血糖会迅速的飙升，然后回落，立竿见影的引起瞌睡。这个和前面说的饭气攻心，想睡觉差不多。第七招，最有效的终极大招要想彻底解决疲劳犯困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休息。找个安全的地方休息一下，或下车活动活动。如果你在高速上逢3进1，你听说过吗？每经过3个服务区必须休息一会儿，再往前继续行驶。啥事在安全面前都是小事儿，兄弟。以上呢就是非常实用有效的长途开车不犯困的技巧，但也别忘了在出发前别熬夜，长途驾驶的安全第一。疲劳的时候千万不能勉强，提前规划路线，平安才是抵达最快的路程。还想了解更多，可以在抖音搜索疲劳驾驶事故视频，关注我，主页还有更多实用有趣的汽车知识。